离我们的家电补贴截止时间还有37天。来给大家介绍我们身后这个卡萨帝570的冰箱。现在很多新装潢的业主，他们要求啥子？要选一款大容量又要占地小的冰箱。那么我们这个卡萨帝570它就来了，整机宽度是905，整机高度是1.9米，它的整机厚度是594。它这款是一个超薄屏前系列，可以看一下我们整个的外观设计是采用嘛全新的一个设计语言。这款也是我们卡萨帝首款内饰颜色和我们的外观颜色是统一色系的。然后的话，这个是拥有我们最新的双 R 低氧较长的一个保鲜抽屉，有我们的蔬菜和水果，那么你又可以啥子？可以让家里面的蔬菜和水果彻底的分类储存。同时这个区域可以放我们的饮品，也可以放啥子？也可以打成真品，放家里面干货。那么这个冰箱是带全自动制冰机的，而且这有一个储水区。当冰箱里面放了水过后噻，那么我们在这个地方，它家里面就有随时有冰块的嘛。最近家电补贴，这款冰箱的话能享受正期补贴3000块钱。有家电需求的，记得一定要抓紧时间。